携手仗剑天涯逍遥乾坤顶，降妖伏魔留正气，守护正道大地。这岁月艰难非遥望，把酒对明月独寒来相见，醉生梦死惆怅寸断，只为诛仙。东征西战度日如年，问苍天一剑能否天，黄帝郎踏破九霄贯穿千古，问苍天一剑能否天，黄帝郎总不能携手霜雪吹满头，一算作白首。蜈蚣藤、千年青，这些可都是大补的灵药啊！嘿，你这小狐狸还挺能干的。狂风首领，是龙头村的姬小发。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给我抓住他，拿回灵血花。倒也不是办法，更何况我现在重新回归起灵境界，也是该招伙人来试试。哼，有本事和我单挑，群殴我算什么本事？哼，我们单挑你一个也一样。给我上！看安琪，忘恩负义！一只小狐狸也想挡我的路？你是狐狸，给我滚开！当心！竟然进阶到了起灵境。不过姬小发，此战到此结束。地裂痕，真是废物！姬小发，你竟敢伤我族人，那就把灵雪花和你的命都留下吧！太不把我们放在眼里，小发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你们这些不要脸的家伙，居然以多欺少，哼，今天不能这么轻易放过你们。杀！铁狂风，你找死！我们走。
小发，你没事吧？还死不了。那几个疯子真不要脸，你赶紧调休一下。那家伙实力不比姬修差。啊？怎么感觉小发有点不对劲啊？好像个子长高了。哎，这命轮的影子。怎么样，那小子没事吧？二龙头，你自己看。不错不错，二级命轮啊，不愧是龙头的儿子，不愧是咱们积水部落的天才。把吃药了。这小子胆子还真大，不怕被灵药力量撑爆吗？哎，吃了就吃了，小命在就行了。